跳入水中能不能躲避子弹的攻击？这是我们经常在电视上看到的场景，但是电视有时候并不完全讲科学，对吧？所以今天我们就分析一下这个问题。那按照惯例啊，我先说答案。跳入水中确实比在空气中要安全的多了，而且在某种情况下真的可以躲避子弹，保你的安全啊。因为人类大部分的武器都是在地球的标准大气环境下设计的。我们知道子弹在飞的时候会不断的与大量的空气分子发生碰撞，并且会逐渐的把自己的能量转移到每个空气分子上的，然后它就会损失动能啊。当我们设计武器的时候，已经充分的考虑了这部分摩擦力，也就是空气给子弹的摩擦力，所以在空气中我们开发出来的武器威力非常大。但是如果你现在突然把空气中使用的武器用在水这种介质中，威力会大打折扣的。原因是标框下空气的密度是每立方米 1.25 千克，而水的密度是每立方米1000千克，对吧？这个差距非常非常大，足足比空气大了800倍所以说子弹在水中飞行的话会更快的损失能量了，这就极大的减小了子弹的这个杀伤力所以有水你就赶紧跳比待在空气中要好得多了。这如果敌人在地面上往水中射击的角度如果太小的话，子弹就会像打水漂一样，这个我们小时候都玩过会被水面弹走的。那根据研究，大多数的标准子弹只有和水面的角度大于11度的时候才能成功的进入水里。所以说当你的敌人现在站在水边的话，就是那种河或者站在水边的话，由于他身高的原因，他射击的角度肯定不大有可能会过小，所以他射的这些子弹根本就不会给你构成太大的威胁如果你的敌人非常的聪明他在桥上或者是在高处往下射击，其实也没有多大的这个问题这就要先看他拿的是啥武器了。那么一般情况下，武器越大它的威力越大就是说它的威力越大，它的威胁就越小或者说子弹的口径越大，出速度越快入水以后它能前进的距离就越短。这有点违反常识了但真实的情况就是这样的。流言终结者曾经做过实验，他们先向水中发射了一枚口径 5.56 毫米，速度为每小时2700公里的超音速子弹，然后又发射了一枚口径 12.7 毫米，速度为每小时3300公里的这个速度更高的子弹那结果发现这两颗子弹在撞到水体以后均发生了爆炸分解。那么这些碎片很快就在水中这个停止前进了杀伤力只有1米不到那些速度比较低的手枪子弹却非常的危险。比如9毫米的口径的子弹以每小时1400公里的速度射入水中它不会发生分解，而且会深入到水下至少2米也就2米多然后就会停止落入水中。那之所以会有这样的差异，正是因为速度越快的子弹在接触到水体的那一刻，水还来不及被快速的排开就会在子弹的前面被急剧的压缩，变得非常的坚硬，就像一块铜墙铁壁一样。那么这种巨大的阻力甚至就会超过子弹的材料强度所以子弹就这样分解了，变成了多块碎片，就会快速的损失能量，然后就会停止。那些速度较低的子弹却可以完好的在水中前进，直到完全这个失去动能不过由于水的密度很大，一般这样的子弹也就能够前进2米多所以你只要潜入水下3米绝对可以保你的安全那最后还有一种情况，就如果你的敌人也跟你跳入了水中，然后朝你射子弹，这个怎么办？这个更不用担心了虽然现在的武器可以在水下点火发射，但是子弹在发射的那一刻起就会受到巨大的阻力。也就是说，子弹想要从枪管中出来，就必须先顶开枪管里面的水，这些水它比弹头可能还要重那这样子弹的出速度就会大打折扣了所以它在水中根本就前进不了几米。那曾经也有人做过这个实验初速度每小时2800公里的子弹在水中发射，前进不到1米就完全失去了动能，然后就会这样缓慢的沉入水底。所以在水中普通的武器完全就会失去杀伤力就根本就对人就构不成威胁。所以人们现在就专门开发出了一种在水中专门使用的武器首先这种武器发射的不是普通的子弹，而是那种类似于飞镖的金属箭弩。这种形状的子弹可以依靠水的这个流体动力学保持这个前进的这个稳定通常在浅水区域，它的有效射程是30米，但是随着深度的增加，威力也会大打折扣的。那还有我们也开发了一种在普通武器上专门用来穿透水体的超级空炮子弹。这种子弹的外形经过了特殊的设计，它的头是扁平的，不是那种尖的，也不是圆的。它可以快速的推开前面的水，导致周围的这个压力下降，并且在子弹的周围形成一个这个气体空腔这样就可以大大的减小子弹和水的接触，对吧？然后就能减少摩擦力。
那么这种子弹射入水中以后，它也不会分解破裂，可以深入水下60米，这就意味着靠潜水你很难躲避这样的子弹啊。不过话说回来，通常情况下，你跳入水中肯定会比在空气中安全的多了。如果真的有一天有人在后面就这样啊，你就赶紧，如果遇见水就赶紧往下跳啊，你潜入水下3米，至少存活率是非常高的，对吧？好，我是理论科学，点个关注，一起学习有趣的科知识，拜拜。